既然你从小那么喜欢你姐姐，那我把她娶回家给你做嫂子。瞎说什么呢你？怎么不动筷子啊？来，趁热吃。莹莹，我现在过来找你啊。总，这是我做的下个月的计划，您过目一下。这个月的目标我们已经达成了，还不错，继续努力。哎，韦总，今晚下班一起吃饭。美丽姐，我约人了。谁？莹莹，我不能退缩了。魏莹莹，又是你！你山不容二美，除非一公一母，我跟你势不两立。郑城，怎么是你啊？你大哥不是要来找我吗？莹莹，你不会喜欢我大哥吧？你说什么呢？小孩子家家的。以前都是你哄着我，保护我。以后我不想再这样了。从今往后，换我来守护你。不装了，我摊牌了。我喜欢魏莹莹，从小到大，只要是你喜欢的，我什么时候跟你争过？啊，太好了，谢谢哥。莹莹，我有话对你说。莹莹，我一直都喜欢你，你不知道吗？别再把我当小孩了。郑郑，你别说了，你在我心里一直是那个天真浪漫的弟弟，总是会甜甜的叫我姐姐，现在怎么会变成这样的？你知道吗？这两年我无时无刻不在想你。那次相遇不是偶然，是我一直都在找你。当我再次见到你的那一刻，我感觉我的心都快要跳出来了。从那一刻起，我就暗暗发誓，我再也不会丢下你了。郑郑，你先回去吧，我现在脑子很乱。我已经不再是小孩了，还请你能认认真真的考虑下我。我怕你会紧张，你告白就像躲藏，当勇敢开始不知去向，喜欢自己当下情绪只剩肆意生长，影子被时光慢慢拉长，念念不忘。